亚马逊正在开发智能冰箱，可以知道食物何时吃完，并自动补货。IT 之家10月6日消息，亚马逊在上个月底推出了一系列智能家居新产品。据 Arsacitica 报道，该公司已开始开发一款智能冰箱，该冰箱可以跟踪冰箱里的食物，并在食物快吃完的时候帮助用户订购替换品。亚马逊的实体店部门正在开发即将推出的智能冰箱。IT 之家了解到，该团队也开发了亚马逊购物人收银商店技术，因此冰箱可能使用类似的计算机视觉解决方案来跟踪库存。据报道，这款名为 Project Pulse 的冰箱将能够跟踪用户的库存和购买习惯，使用人工智能预测用户想要什么，并帮助用户在用完之前送货上门。它还可以在食物即将吃完或接近保质期时通知用户，可能还包括支持 Alexa。